我们来康康现场到底发生了什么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对，喝了那么多酒，一口都没吃，都忘了。我，你，再一个，来擦。这个怎么性感的了？我是想说我喜欢你，他以为我要说点动人的话，但是。对啊，这个意思是你在火，带着火星的火，太难听火。这个我自己要吐出来。你的那个想法是对的，但是没有让我看到。带着喉音。我们还是吃东西，然后走。累。你要不吃，真的是抱不起来。